OK， 我们现在就是，现在老师就是在这个，就是在这个 rig 里面，在这个 rig 里面publish 的一个绑好的，那么在然后开启一个新的档案，在场景里面呢把那个绑好的 published MB 档案丢进来的，所以我放在教材区的。这是老师的资料夹，然后这是专案的素材，这是连续图档，就是脸部表情的连续图档，就 You Talk to Me 机器人车司机的片段，它大概就只有800多个 frame 而已，这个其实不需要，这是自己生成的。然后这个的话就是场景里面就是新的档案，然后把这个档案 reference 进来的，这是 rig 里面。好，这档案是 rig 资料夹里面的，的脸部绑好，然后是 published MB 档案这个，这个档案，这是 rig 资料夹里面 published MB， 然后这是场景里面，场景里面就是刚才老师有讲就是 reference 进来的，那有 namespace， 那刚才老师有解释过，你的档案如果有 namespace 的话，他们可以沟通，那没有 namespace， 他们就很难。做沟通这样，所以如果你想要比较体验完整的玛雅功能的话，建议你们可以试着来练习一下 namespace。那么，所以你做的 A 动作，它可以套用到 B 动作 ；A 角色的动作，它可以套用到 B 角色。这样，就是在那个，就是我们前几周教的那个 Time Animator 的那个部分，这样，他们是可以做沟通的。OK， 所以。假设你们都有的话，我们现在就先下载这连续图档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是，我们要下载连续图档，所以我们要开始材质，然后找最基本的，比如说不会发光的，比较没有材质表现性的就是 Lambert， 然后到这个颜色的地方，然后 File， 然后就指定到我们的那个资料夹。就是这个 sequence， 拿好了之后呢，我们这边到 Ctrl 加 A 到这个地方来，跟第二讲说 image sequence， 好不好？不是这里哦，不是这地方，是要跑到这个地方来，就是 Ctrl 加 A， 就是这个 attribute 这个地方的。那么好了之后，它可能看起来，可能有点暗，也许你这边也许是可以调的地方，就是比如说，看一下 ，OK， 这个曝光也许可以调个，比如说2这样，或者是3之类的这样，看看实际上的，要以实际上画面为主。我们现在就是建立一个，我们建立一个 plan， 就是 create， 然后plan。Polygon plane， 然后我们把它给放大，比如说30，然后它的 segment 为1，然后把它转过来90，然后把它给拖拉过来。它是正方形的，因为老师在准备这素材的时候，我就把它裁切成正方形，然后就把它裁切成正方形。就没有什么特别的比例这样，然后还有就是要注意，就是因为老师这个素材它是每秒 frame 25，因为这是我下载素材，它是 frame 25。你们自己录，比如说你们要想要做专题制作、毕业制作或者期末作业，你们想要自己录一段，因为现在很多手机它预设都是 frame 60的，但是我们的动画软体上课的老师教的其实都是每秒24个 frame， 所以要记得就是声音它其实是并没有影格的，只有。画面超影格，所以画面会受到 frame 24、frame 30、frame 60，它会有长有短，但是声音不会变，所以会有这个声音跟影片会有不同步的问题，所以这部分你们可能要注意。就如果你要改变那个 frame rate 的话，你可能要进到剪接软体，剪接软体它可以做补间，就是在转24、转30或者60、转20，它会做。他会做一些
必要的动作，让影像跟声音能够同步这样。那所以这是你们可能要特别去注意的地方这样。那因为我们这两个并不是剪接课，所以我就不太细谈那个问题，就是让你们知道说，我不晓得，也许 Blender 它可以直接汇入 Video， 那也许就没有这个问题，因为 Video 的话它是声音跟影像是同步，但是 Maya 它会有这个问题，所以你们在做的时候要注意这个情况这样。所以在这地方你可以设定，就是这个地方，这个右边的小你可以设定25个 friend， 25个 friend， 好不好？不要在这里设，好，要在这里设。好，这边是原本预设24，然后你这边改25，好，这边就跟着改，好不好？不要在这边改，要在这边改的。那改好就是把它给储存起来，就这个储存到，比如说 face， 然后这个是，也许是第二个步骤，就是有这个 image sequence 会进来，然后还有连影格数据都设了。都已经有正确，然后我们刚才建议那个材质球，我们就 assign， 应该是先点选它，然后按右键 assign， 然后按显示，然后我们刚才有打勾那个image sequence 的这个打勾，在这里有没有按有打勾这样，所以。我们现在应该是可以播的，因为它现在是可以播的，它现在其实会动的。好，这个有800多个 frame， 我记得好像820吧，应该这边设820。我们也把声音汇进来，老师有讲过，就是玛雅它可能至少在 Windows 上它不支援 AIF， 它支援是 WAV 档案的，所以你在这边 import。然后把这个 wave 汇进来，好，就是老师放在，我把它放在这里，就是这个资料夹里面有 wave 档，然后 sequence 档都在这边，然后这是 rig， 然后这是 scene， 啊，就是把这个给 reference 进来这样，所以现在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声音，好，它可以拉大，可能它可以放大缩小的。然后它这边也可以调声音的大小这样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波波看一下。You talking to me? You talking to me? 啊，它现在应该是有 sync 在一起。Oh yeah? 对，就是如果是影格数据不一样，也许一开始会对起来，但是到后面会越差。Oh yeah? 好，所以大概就是这个素材的一个使用方法，我暂时先介绍到这里，这样以上。